还是精英场。总分是底牌胜354，354、393，再打10个亿出来。10跟2。来，我跟拍手。这个我要不了了，没炸，3个2没出，还有1对2，1对是大牌，1对2，对，没炸了牌，579丁钩，厉害，这给我，不算什么，1、2、3、4，对 K。1、2、3、4、5，5张6张再玩1张6张，3带1只有4手。不要管它有没有炸，牌路是这么来的，你只能这么打。689A， 3、4丁钩，好牌呀！3、8、3、9，S 没加，没对2，没对。哦，那你就麻烦了。那你就麻烦了，我过对丁钩的牌。这个有炸了，没炸，说的有炸。来吧，哥哥疼你。带个2出去就是告诉他我没单牌，确定肯定没单牌的，2都带了。没炸到，4、5、6、7。哎，这牌我打不完，1、2、3，2下了也打不完。这个怎么说？赢了这4局，我看看赢了多少万分？405张啊，应该405，赢了4000多万，还不到41。
大家都没炸，你没炸，我没炸，大家都没炸，最多就大小王而已。二还没出啊，难不成他是个二的牌？如果是个二的牌，就直接4带2赢了。1对1对2，3带1，3带1有点危险，对吧？3带1有点危险，3个2。丁高389，先做一场。我也是要打 S 的牌，丁高1个2对 A， 猜吧，没炸，还有一个对 A 的牌，不知道你是上 A 呢还是上2？没炸。4、6丁高。4到9，就剩一个丁高没打。打单牌，对 K 试一下大不大，那么你就对2出哦。这个只能留着偷跑的牌，丁高还没打。啊，偷跑都偷跑不了。偷跑不了。41了，40勾2，10勾 K， 8、9、10丁皮，很好哦。10勾2。大王，6是最后面打的。别动啊！他这样子跑不完啊，7张，就算有个炸弹他也跑不完啊。
大概率都是给他抽。要不要？不要的话，我下对二，肯定下对二，还有春天的一手哦。这张啊都无所谓，这1个亿对我来说不算太大的诱惑。7、8、9、4、5 A， 4、5 A 是还行，没单牌而已，打不完，找到不压了这个。表明我的身份，7、8、9，大把的炸弹。你下2，他就下小王，4带2的牌最多一手。4、5、10圈，看着很不错。这种牌是肯定先打3带2的，3带2打完了，单牌让他就不要让他随便跑。我是防止3个皮蛋，3个皮蛋，对啊，防止3个皮蛋撸一手，撸一手的话，我3带2我吃不下他。打牌有的时候也是要一边打一边考虑一下，一边打一边考虑一下。如果3个 K 被他3个2吃了就吃了，那也还好，起码我 S 跟2玩，外面就一手大我。大王在你家？你要不要脸的家伙！S， 这吃不下，没6，大小王也掰开，哦，4个 A， 单牌是没单牌。皮蛋 A， 不要管它，这个一般会大了。哎呀，这么好，皮蛋2一手，火箭升空，对3。哎呀呀呀，那我手速一下也行。
没办法，这牌只能这么打。我不爽了，我不爽了，4-5A 这个伤废的牌，我是看着全部牌都有。哎呀，打错了，打错了，这样子等于就又多打了一张。这个要么大一勺，要么就下家大一勺。这个还跟刚刚的不一样，刚刚那个是啥都没有，春天是春天不了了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9、10丁皮，下丁高也行，下皮蛋也行，也行，我就等着你开胡给我。不炸，不炸，就一个 K 的牌没打。如果刚刚他炸我3道皮蛋是大的。我也没赢你们很多，只是普通的加倍而已。没有这一盘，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、3、4、1、2、3、4，只有3少刀。5、8。1、2、3、8还没打，3个2还没打。4个8没打。4个8在他家，在他家他不会炸我的。37亿，41.21。4、5、7丁高2。我花什么钉啊？这平常我都不舍得用的超级加倍。4、5、7丁高2，丁高2，大概率是没有2，是个2。对2。4个2都没出，你再打。4个2，真都在他家，那吃不了他了。4个2在他家拆掉打，外面又没炸，谁打得过他？是这么说吧？
这么打合算一点点，所以8跟 A。8没打出来，尤其3个 A 90定位可以不够大，8打了。A 闪没出来，没办法。有在他这一家我就没办法，在这一家还有办法，因为我不停要打单排送他过。所以说刚刚是打3带2打一手，但是正常情况下这种3带2是不会打的。49枪，还要记到哪里去呢？我放3个多。我没有看错哈，地主是这家。来，2枪，来。6、7、8打掉，3带1打出去，也是剩个 A 的牌，其实都无所谓，全打了啊。4个9还没打，刚刚又看了他一下加倍，我就知道有货来了。3带1啊，3带2。哼，真的是笑话。3个 A 打了，4个2也打了，我不可能刚刚那个牌 A 跟2不打掉，没单牌。算了，不要去惹他。2一张，不可能去。哦，2在我手上。10勾。来，给你过个 K。没有跌啊。我也想打单牌，他还剩一张2的牌。4个10，4个勾。4个勾。哎呀，你妹一个逼的，打都不会打，我还以为他剩了4个10，你妹的。
还有什么牌没打？都全部都打掉了。没打的牌也都是留着，没多大了。长啊！长啊！剩2个单牌是不是？越打越乱掉。这4局这么久没赢过。482。对 K 大，4没打，对 K 大的话，对 A 大概率不在他家，只有1张 A。3个赢，是不是？啊，早知道炸了。其实炸不炸都无所谓，他这没分，炸了会更好。老配。你做2分吗？5丁皮，这是给我做地主的，不是给你做地主的。3个5，3个丁欧，3个 A，1、2、3，剩个2，打个王，6、7、8、9，10根 K。4个是没打，下小王还是下2？去你的那个！没炸了外面，我秀。皮蛋。我只是想过1张或者过2张的牌，差点被你跑完了。7、8，一般般这牌。1、3、2张3张，7、8，行。对4对5，我去。7、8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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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
我有加倍吗？没加。一人7200万。不能这么嚣张。刚刚那牌都会打输掉，你说跟谁说理去？不是，刚刚那牌被人家打春天掉。我打对子出去，就被春天掉。没炸，是个2的牌，也没单牌了，3个2还是3个 A。这牌过一手不怕他，你没对啊？有没有小王爷还有一张？真没办法送，太可怜了。9、10勾，好。不是4带2拆就是大王拆，3、9、K、2，3个 K 没有，3、9、K、2，好，对9，对子过一手刚刚，9K2。92就是个9的牌，这可以，不跟你客气。炸弹我最大，是个9是吗？还好没打3带2，不是还好没有，我一般不会打3带2，他送5张牌，我干嘛打3带2？要么打对子给他。4、5、8、10哪一张？3带1打基本上是回不来的。4、5、8、10，这个要是换成3个 A， 带个皮蛋，升个4个7，可能还会骗一手出来，对吧？但是那样子也很危险，要是他升4个8，刚好跑完。才1把。38不是这么带，10A 2，10跟2，还有对称，4个10。
给你，这对丁高下了，没意义啊。4个2，3个10的牌，打完，4个2的牌。可以换成青，也可以换成皮蛋，我可能会做一下，会飘个2分进去，这样看着是还不错，其实一般般。追一下，哎呀，都要压你了，就剩个皮蛋牌没打，顺子被你吃的那没话说，那你也没有4个赞，4个圈。这不很开心，剩个 S 的牌，他1张单牌都没打过，那现在他后悔了，早知道吃了我，现在就要放我过。没赞，我下了对2，外头还有一对2，还有最后一张2，对也有吗？对子都没有，那没话说。2一张，看这个趋势就是2就是在他家，不然他也不会炸我了。还有2盘，军分推3K K 跟2，3、2K 4个 K 而已，没上，就是个2没打。4个2炸，你没有4个2炸，那你就输吧。4、6、7都不中。丁勾6，拿来干嘛？4、6枪，4个枪，哎呀，我是干嘛我干嘛我干嘛我对 A 不压他？我干嘛会对 A 不压他？我神经病啊！我对 A 压了他，打对子他跑不掉哦，太紧张了。丁勾有吗？4根丁勾，保个春天。4个4还是4个丁勾？哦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这是大的，10没有了。4个丁勾再加一张。
不能做了，算是给我的惩罚。刚刚对2不压他对1的惩罚。4、5、6。哦 ，My God， 你单牌了，4跟6。哦，没炸了，哈哈，完蛋了，还有一个对子，哈哈，怎么3不打，哥哥？你3要打掉嘛，我送你也好送啊，你升个3我怎么送你？3、5、8、9圈 A， 3、5、8、9，哪里出来的？3、5、8、9 A， 好，圈 A， 3、5、8、9。3、8、9， 3、5、8、9。3、5。3了没有？是个3而已吗？哎呀，王八蛋，这错了一盘，连输了5、6盘下来，都是好牌连输。你妹的，我越打越不服气。K 没打。K 没打。5、6、7。3、2。行，赢了，赢了，越打越不服气，刚刚这牌。终于掰了一点点回来，垃圾狗屎，才赢个7000多万，300万，3600万，7200万，7200万，7200万，1亿4000，2亿8，狗屎！不能祈福。没炸。要玩在不在你家？3个 A 还1手，打对子，他跑不了。
4跟2。这真的是没事找事做。你上3000多万在这里搭，操屌！4点几亿损失到现在，白白浪费了一张交费卡。哎，50分，最多打14分。8、9。如果牌顺的话，就打得来得及。9给我飘出来，打这个是有原因的，9先把它飘出来，然后这个没炸了，我心里就有数了，怎么打？2少1张2，少张2，还有3个2的牌没打，最多就对 K 2打了，打单牌对子都是我赢。对 A 最大，外面也没有对 A 的，最多一手对 K 而已。外面最多一手对 K 了。这才是像样的牌。哎呀，4、6 K 对8对9打了，还是做顺子。7道丁钩最大，4、6 K 出来，拨个2的牌。你确定你能跑？你确定你能跑？你确定你能跑？最后一张2吗？4个6在，我就当做在你家。你确定你能跑？确定能打丁钩都行啊，外面没2了。打丁钩出去的话，这个王会把它给骗下来，在你家。丁钩输了，还有一张2。还好没打丁钩，2手漏记了一张。这样子打是稳稳妥妥的。因为我分也不多，所以我刚刚就想着没必要。6丁钩，跑了个春天。6跟丁钩。
还有一个二的牌好像还没打，炸弹是没炸，对 A 是大的。二跟王的牌还没打。没炸了。哎呀，BBQ 了，BBQ 了，BBQ 了，完打了，就一个二牌没打。我这个记性啊不行哦，30勾，完打了，是打我一张二的牌。我就在想咯，明明我有一对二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一张二几时打出去了？他们也都不压我。3跟10，外面3个2对 A， 我输。都能跑。对2，应该让我过一张。白对折了。屁。白对折。你们这个也是运气牌啊，3、7、8枪，你们这也是运气牌，你还真以为你有多厉害？3枪。要是有4个圈的话，我还不打，不好打。这手是大的，那你打不完你就要输咯。你打不完就输咯，没有对 A 的牌了。顺子大，2大，4个6也大，不相信我4个6炸给你看一看。5不能打了，不让我打5，不让我打2。5、6 K， 看着是很漂亮。飞机打，飞机是6 K， 肯定打单排咯。3那2打它干嘛？对吧？先把你大王给逼下来咯。你不压我，我就3那2打掉，留一张2咯。这样子把他打了闷闷的。哎呀，打牌也真是有失误。刚刚小王下了，小王明明下我的那个叫什么？下我的一张2，下我一张2，我居然没记清楚。
39亿，输了1个亿这边，总分是39、43亿。